小姐去边度？呢个系我应该嚟嘅地方，我系个记者，我希望可以采访到呢单案嘅资料。你咁快咩意思啊？我担心你咋？情报费5000，最少要3日时间，收到你我就会通知你。啊，对唔住嘉华，我唔系有心噶。小姐去哪里？陶大花园四期，麻烦。好，刚刚收工，现在都很晚了。嗯，加班加得有点晚，真是忙了，做记者都要这样。诶，你怎么知道我是记者？你条颈仲挂住个职员证啊？太攰啦，都唔记得收好佢。以下系特别新闻报道：警方喺城门河再次发现一名女性尸体残骸，被肢解嘅四肢喺河边草丛沉没。尸体处理手法同早一星期前的女性分尸案相若，警方怀疑是同一人所为。依家真系咩人都有，好恐怖啊！嗬，冇错，呢个凶手专门拣女仔落手，而且都是雨夜犯案。可能凶手中意落雨呢？雨夜中的屠夫。雨夜屠夫，这个名字真是犀利啊！咁都俾你谂到。我习惯咗帮唔同新闻起标题，我哋公司老总成日都要我哋写啲爆炸性标题嚟吸引眼球。要谂呢啲标题真系好唔容易啊！不过小姐，你好似好熟悉呢单案喎。咁啱啫，冇办法，工作需要。原系咁，你自己个女仔要小心啲。嗯。我会啦，多谢关心。其实啊，呢个年头啊，真系好多坏人啊，专系拣入黑先落手。尤其好似小姐你呢种又靓又后生嘅女仔，真系唔应该咁夜一个人翻屋企。小姐，你点啊？好攰啊！好好咁合下啦，我会好好咁送你翻去。嗯，系啦，今日都落雨啊。
大家好，欢迎收看特备节目《危险人物》。近日闹得满城风雨的连环杀人狂肆虐，搞得人心惶惶，冇人敢夜晚出去。为了追查真相的女记者竟然都成为屠夫的猎物，成为案件中的第五个受害人。究竟凶手是不是传闻中的的士司机呢？他又会在什么时候落网？我们节目会紧贴消息，独家向你披露案件的真相。